拿iPhone 13的注意了，轻摔后无指南针，还有照相模糊故障。先观察一下主板，发现这里变形了，不太妙，量去。好了，不管，先分层再说。发现中层掉了一些点，做人工焊盘先。其中一个点是指南针通 CPU 的点，这个点连根拔起，只能飞一条细线出来做焊盘。先刮开板层，找到引脚，上一点锡，把线焊上去，再上漆固化固定，再来做个人工焊盘，再固化，再补一个点，让面积大点。好了，快修好了，完美修复。你觉得手机维修好赚吗？不说了，我要去看眼科了。